赵正平时常一起搭档工作。近日强强上节目抱怨说道，两人一起主持问题非常多，自己是很愿意为工作牺牲，但赵哥不是。像是自己会搂他，赵哥就会说我女友会介意，你再搂着我，我下一集就不来了。一番话让强强相当愤怒，直呼你女友算什么东西，我们在工作，她来插什么花，脚本居然还要给她看过。此时在一旁的赵哥解释说道，自己对于工作有些坚持，表示有些钱可以赚，有些钱他不想赚，更直呼强强的价值观和道德观有点问题，自己甚至会怀疑他，每个礼拜都要去身心科挂号。幸好两人合作只有7个月，而双方有趣的互动也让现场众人都笑翻啦。Bye.